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戴门兔。这一期最速开封要来和大家分享一下的玩具呢，就是嘿，万代在12月22日发售的一款最新真骨雕系列的产品，卡面莱达 W Hita Metal。那这款 Hita Metal 呢，也是和之前那一款 Luna Toriga 一样啊，是在魂网商店发售，官方定价是税前6000日元。那在门兔印象当中啊，好像 W 系列的真骨雕产品大家都是一样的价格，都是6000日元的样子啊。如果没记错的话，那这次这个 Hita Metal 的话呢，也算是继承传统了吧。那废话不多，先来看一下这次的包装。那包装正面呢，还是延续了一贯的真骨雕的这个峰会风格，经过高锐度处理的大头半身像，这个肩上呢还扛着一根他的武器烧火棍啊，左下角呢则是圆形的雷射防伪标签，然后右下角呢是蓝色的万代标志以及魂网商店限定的 logo。然后包装盒反面印刷的呢，就是一些产品的介绍图片以及它的所有的配件的内容物。当然这些配件只是一部分啊，还有一些的话呢没有啊在这个图片中展示出来，我们开箱就知道了。那废话不多，我们直接来开盒吧。哦，掀开盒盖之后依旧还是那一股熟悉的味道啊，这种焦味门兔相当的喜欢啊，非常的好闻。然后这一份熟悉的说明书呢，还是依旧采取的是双折的方式，当中是会有一些个这个产品的内容物以及教大家如何来把玩这款产品，这里就不用多看了。然后在另外的盒子当中呢，就有装着产品的内容物了，依旧上层是本体，下层是所有的配件。哇，这次的配件好丰富啊，这第二层是塞得满满当当啊，已经好久没有在真骨雕的产品当中看到如此多的配件了。哦，太棒了。OK， 那么拿出所有的内容物之后，可以发现这一次除了本体之外，配件真的是相当之良心啊。武器配出了两把，一把是收纳的状态，一把是展开的状态。然后插在武器上的这两个小插件呢，这次产品也是附带有两种状态，一个是手机的状态，一个是蚯蚓虫的状态，以及两个它变身时候所使用的记忆体，还有手型呢也是会比以往的 W 系列产品会多出一对。之前的话呢一般性都只有6对啊，然后这次的话呢是给了我们有7对。那这些配件呢先放一放啊，过会儿会仔细的来看，先把目光呢全部都放到本体身上。那这个假面骑士 W 系列的真骨雕产品出到现在，如果没记错的话呢，已经是有出过5-6款之多了。那如果经常收看门兔视频的小伙伴，应该对假面骑士 W 的这个身体结构已经是一点都不会陌生了。所以说这期视频的话呢，不想再浪费过多的篇幅来讲它的这个身上的这个一些细节啊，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了。之前的一些 W 的产品呢，在门兔的视频当中都有过分享。如果觉得这一期视频看不过瘾的话呢，可以再去翻一翻以前的视频。那这期视频呢，主要还是将目光呢全部都放在这次产品的这个。这个配色之上啊。那 Hita Metal 一边是火焰，一边是金属，那先看金属这一边。那金属这一边使用的颜色呢，其实相较于官图来说呢，会显得更黑一些。与其说它是那种金属的银色呢，可能更像是这个黑铁色的那种感觉。在漆面的处理上呢，也是使用到了磨砂的哑光涂装方式，所以说手摸上去之后，这个触感是非常的细腻的。但是在漆面颜色的表现上呢，确实发生了一些这个不均匀的情况，特别是在它大腿的地方呢，是有一些这种黑色的小印记在里面，可以隐约可见的。那看上去呢，有一点像那种战损的感觉。那如果一定要用一种金属来形容这种颜色的话呢，那肯定不是不锈钢啊，有一点像略微发锈的那种铁色的感觉。然后在胸口 V 字形的装饰的地方呢，因为要和它本体做出一定的区别啊，所以说它的颜色使用的是非常高光的亮银来进行涂装的啊，非常的好看。当中呢还有一粒一粒的那种凸起，看上去的感觉呢有一点像铆钉的那种质感，摸上去的这种手感也是相当不错的。旁边的这种细线条的涂装呢也是非常的完美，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包括它手腕以及脚腕的地方呢，也是和它胸口一样有相同的这种装饰的手环和脚环。然后紧接着再看到右半边，那这一次这个火焰的这一半边的颜色发色表现可以说是让门兔眼前一亮，非常的漂亮。因为这一次在红色这一边用到了高光漆的涂装，不单单用高光漆啊，而且这种高光漆的外层还有一层光油的保护，在这种光油的作用之下，这个漆面效果已经达到了那种镜面的效果。特别是在它胸甲以及肩甲的地方啊，这种比较大面积的地方呢，已经可以明显的看到啊，已经反光出了这种光源了，而且光源的轮廓是相当清晰的。以往的一些 W 系列的产品啊，虽然说也用到了高光漆的涂装啊，但是啊，并没有像现在这样的用到了这种光油的保护啊，这一层光油实在是太漂亮，太好看了。而且这种高光的镜面漆面配合上另外一边磨砂的漆面之后啊，在质感上呢会有一个相当之大的反差，在视觉的效果上呢也会有一个非常强的冲击力的。
然后在它火焰这半边的胸甲处呢，依旧也是会有一条 V 字形的这个条纹的点缀。这个条纹呢就不同于金属这半边了，用到的是透明的零件，和以往的一些 W 的产品呢是相同的。表面是透明零件，然后下层的话呢，内层是会有一定的这种细节的刻画，再加上一定的漆面涂装，这样子的话呢，会有非常强的立体感的表现。同样在它手环以及脚环处的地方呢，也是根据它火焰的特性和它胸甲处的细节呢，采取了相同的纹理、相同的颜色、相同的透明材质，来做出了一个特质化的处理。所以说整体的这种一体感还是非常之强的。再到腰带处的地方呢，同样也是和之前几款 W 一样啊，造型上呢是完全相同的，只在中间的这个红色透明小窗的地方呢做了一定的颜色的改变，一半是红，一半是黑呀，这有点黑了。当然在它驱动器的两侧呢，也是可以插入相对的这个记忆体的，红色这边呢插的就是这个透明的红色零件的这个记忆体，然后另外一边呢插入的则就是乳白色的一个金属的记忆体。插进去之后呢，同样也是可以通过小窗来看到当中的这个文字。然后将记忆体插入了驱动器之后呢，发现在它的飞利浦这一边，也就是它这个红色这一边啊，插槽是相当之紧，插进去之后啊，用手是拿不出来。虽然说不用怕它发生掉落了，但是插进去取不出来呢，也是挺蛋疼的一件事情。这个问题呢，同样在之前那一款Luna Touriga 的身上也会有。那之前在做那一期视频的时候呢，门徒还觉得是可能自己的个体中奖，所以说呢，也没在视频当中来说这件事情。但是在今天这款 Hita Metal 上，同样也是有了这个问题之后呢，可能是它的模具啊发生了一定的这个改变吧。那如果大家和门徒一样，也发生了这种插进去取不出来的情况呢，建议大家不要用非常尖锐的镊子去强行的去拔它，因为很可能会对记忆体产生一定的损伤，那样子的话呢就非常糟糕了。可以尝试着用一些纸巾呀，或者是一些柔软的东西垫住之后再来拔会好一些吧。那简单的看过本体之后呢，下面就要来看一看这一次的重头戏了，就是它的武器配件了。在武器方面，产品是给我们附带了两种一种是展开状态的棍子，一根是它收纳状态的棍子。收纳状态的棍子上呢，会有一根小的这个凸起，凸起的这个地方呢是可以安装在它本体的背后的，在它金属的这半边呢，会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小的洞。然后呢，只要拿起棍子上的桩对准金属这半边的这个洞用力怼进去就可以完成棍子的安装了，可以还原出它背着棍子的一个状态。那之前那一期 Luna Touriga 的视频当中呢，有很多小伙伴说他那把枪没有办法安装在他的胸上，非常的可惜。那这一次的这个 Hita Metal 的话呢，算是还原设定了，这根棍子呢是终于可以背在身上了。但是与此同时呢，也会发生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如果将这根棍子给它取下来当成武器使用的时候它背后的这个洞就会预留出来了非常的穿帮。如果产品当中可以给我们一个什么小盖板将这个洞给它遮羞遮上的话呢，应该会挺不错的吧。然后另外还有一根呢，就是它这个张开状态的这个棍子了。这根棍子在张开状态下是相当之长的，长度是正好20厘米，会比它的这个本体还要长啊。拿在手上之后可以说耍起来是相当之威武，摆一个 pose 的话呢是非常帅气的。但是这个棍子呢也是因为太长了，所以说没有办法装在它的包装盒当中所以说它的前后两端呢是可以进行拆分的。在你把玩的时候呢，需要将它进行一定的安装，把它前后两端呢要给它装上去的。这个棍子中间在细节的刻画上呢，也是没有令门徒失望啊。真骨雕细致产品在这种小配件的刻画上真的是非常的细致，非常的好看。中间会有一个红色的像 W 形状的一个字符非常的帅。但是在漆面的涂装上呢，确实发生了一点小小的失误可以看到它的轮廓呢已经有那么一些模糊了。也就是说在涂装的时候它那个夹具夹的并不是那么的牢而以至于这个漆面从缝隙当中呢有那么一些溢出了轮廓呢就不那么清晰了。然后再把这根棍子中间稍微转一个角度之后，可以看到上面会有两个方形的小插口，这当中呢比较大的这个插口插的是记忆体，可以将它这个金属的记忆体给它插在这个中间，插进去之后松紧相当适中，不会发生轻易的掉落。在前面还会有一个比较小的方形插口的地方呢，就可以插上它的另外一个这个小插件了，一个秋形虫样子的一个手机可以插在这个地方。那这个秋形虫的这个小插件的造型刻画呢，也可以说是这一款产品的一个相当之大的亮点刻画的细节非常的精致它的每一根触角上的纹理以及它这种身上的这种纹理呢，都是得到了非常精致的刻画。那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地方呢，就是这个秋形虫它身上是不具备有任何的可动的，不要妄想将它的两个这个脚给它收回去是收不回去的。那除了这个展开状态之外呢，产品当中另外还会有一个它收纳起来的状态，就是一个手机的状态。这手机的状态同样在细节的刻画上也是相当之精致，每一个按键的刻画呢都是得到了精致的还原。那今天这个 Hita Metal 的产品当中所附带的这个秋形虫的手机再加上之前那个 Luna Touriga 当中所带着的手表以及照相机之后那 W 系列当中的三个插件呢都是悉数到齐了。那对于门徒这种收集控来说这一套三个都到齐之后心里是相当的舒服的。
然后最后在七队替换手琴的地方呢，在造型上呢也是 W 的一些经典的动作。那唯一会比之前的产品多出来的一对呢是这样子一个，哎，空心拳的手琴，并且四指有那么一些微微张开的。那这个手琴它存在的主要意义呢，还是为了要握持它棍子中间这一小段啊比较粗的这个地方啊，用到这个手琴来握持的话呢，整体的造型会更加的自然，更加的好看。好的，那这样子的话呢，今天这款 Hitamatter 呢也是看的差不多了。那经过一番把玩过后啊，虽然说今天这款产品只是一个单纯的同模换色产品啊，但是在换色产品当中啊，算是一款比较优秀的作品了吧，因为它这个颜色换的确实是挺好看的呀。那么在配属的武器方面呢，也全都是新规制作的零件，而且体积非常的长，非常的大，摆起 pose 起来的话呢，可以说是相当的具有张力的。对于剧中的一些经典的瞬间、经典桥段的还原呢，也可以说是做的相当到位的吧。而且在之前那一款 Luna Trigga 当中没有给我们的那样的一个小插件，在这一次的产品当中呢，也是有给到了我们。所以说作为一个配套党来说的话呢，这次产品还是可以令人满意的吧。那这个假面骑士 W 系列的产品呢，陆陆续续的也是出了不少的形态，不少的角色了。那根据万代的尿性啊，估计在不久的将来呢，就会再推出 W 的那个最终形态的那个造型了。那届时呢，门徒肯定也会第一时间呢就会入手来，第一时间呢和大家做视频的分享。所以说如果喜欢 W 的小伙伴，千万不要忘了订阅以及关注哦。好，那就是这样，视频最后千万不要忘了给我点赞、投币、收藏以及分享。我是戴门兔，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拜拜。